我家有一棵桑树。一开始，我不知道每年都需要把新发的枝芽修剪掉。去年春天，我浑然不觉，桑树的根部冒出一颗新芽。等到醒悟过来，才发现它已长得枝繁叶茂，得弄来一把电锯才能切割干净。当我满头大汗地在树根砍伐的时候，邻居居然给市政打了报告电话，他以为我要把整棵树给锯掉。你砍伐过一整棵树吗？一棵树被砍伐之后，你是否曾看到过那500棵从树桩新长出来的枝芽？以赛亚喜欢用树林或森林来比喻孩子。第一节，一颗新枝。然后第二行的希伯来文是类似于对联的排句，散叶开枝，成荫结子。这段经文的背景是大卫王犹大已经被剪除，在经历囚禁之后，大卫的后裔们被带到了巴比伦，那里原来没有大卫后裔。现在有时耶稣被称为拿撒勒人耶稣。有学者考证，新约时期拿撒勒这地方并不出名，只是以色列北部一个犹太人的小村庄。玛丽和约瑟夫都来自于犹大地区，因此拿撒勒人耶稣的拿撒勒很可能不是一个地理名称，而是上帝应许的新枝芽弥赛亚的名称。因为在希伯来语中，树叶或枝芽的词应该是 Natza 或者 Naza， 和拿撒勒一词相近。无论现在看起来多么的黑暗，新枝芽总会重新萌发，新枝芽总会结出新的果实。傲慢的亚述帝国垮台之后，当时几乎所有的一切都看起来黑暗阴沉。对此，以赛亚宣告，一枝新芽将重新萌发，并要结出果实。这话尤其是针对那些在残根树桩景象之后一无所剩、两手空空的人说的。一棵大树，即便经历了被砍伐的磨难，仍然有希望在他的生命中。同样在生活中，一个人的生命之树可能会因为经历了疾病、丧亲、虐待、离婚、破产、法拍、驱逐或者失业而丧失对未来的希望之后倒下，但在春雨的轻雾中，在希望的气息里，那根断桩依然存有生机和喜悦。即使我们可能看不到或察觉不到生命的存在和喜悦的到来。我曾试种过一些青辣椒，一夜之间，不知哪来一群黑色的虫子，把它们的叶子全都吃光了。这些虫子只吃了我种的青椒，而邻居的却安然无恙。作为一个大有信心的人，我祷告并等待青椒的重生。可是，为什么虫子只吃我的，而不是邻居的？我实在为此而懊恼。有时候看起来，和解或者复原，好像需要很长的时间才能达至。于是，当事情进展得差强人意的时候，通常人们很难以全局的高度和眼光看到进程的全貌。一颗新嫩芽、新树枝、新种子，必将结出果实。这是一个建立希望的过程。以赛亚书11章，在犹大人的心上安放了这样一句话：即使一棵大树被砍伐，
一颗心枝也可以一次又一次的生长。有些人认为上帝很严苛，上帝会记录下他们生命中每一件错事，他们会想上帝不喜悦我们，但事实是上帝一点也不吹毛求疵。上帝不看我们过去做错了什么，而是看我们将来能成为什么。一棵树被砍倒了，现在只剩下一个树桩，但是一个树桩上仍然可以萌发500个新的枝芽、种子、可能、想法、项目和委员会。这就告诉我们，不应该用自己的思想和言语来低估自己。人可以被自己的想法所钳制，但上帝不会。耶稣说，我是葡萄树，你是什么？上帝把我们看作葡萄树的枝子。罗伯特·舒勒讲述过一个冬天里的故事。他父亲需要过冬的柴火，于是找到一棵枯树，把它锯倒了。到了春天，令他父亲感到后悔的是，树桩上重新长出了新枝。他说，我以为这棵树死了，因为叶子都掉了，树枝也折了，好像没有生命的样子。但现在我看到的这棵老树，它的主根仍然还有生机。老父亲看着儿子说，鲍勃，不要忘记这个教训，永远不要在冬天砍倒一棵树，永远不要在短促的时间里做出消极的决定，永远不要在心情最差的时候做出重要的承诺。要等待，要有耐心，春天一定会来的。以赛亚的预言是在公元前700年左右做出的，后来又在公元前500年左右通过先知撒加利亚继续宣告，到公元前515年，所罗巴伯将顶石放在重建的圣殿上时，预言得到了部分应验。在波斯时期，居鲁士二世的复辟中，犹大王子之一，大卫王朝的后裔所罗巴伯才回到耶路撒冷。敬拜这样一位一直做工的上帝，对于我们来说意味着什么？有时候，我们很想放弃看似漫长的过程，很想就此放弃一些事情，但也许我们还可以试着把肥料泵入土壤，但那日子，那时辰，没有人知道，连天上的天使也不知道，人子也不知道，唯有父知道。多年前，我还是多伦多的一名学生。那时 Cam 和我有2个不到4岁的孩子，我要全天上学，还有2份兼职工作。每天一到家，就有2个小孩等着我换尿布。半夜，孩子哭闹让我无法入睡。当然，我十分爱我的家人，但生活也确实紧张，完全没有办法享受生活，每天都是一场持久战。有一天，我去探访一位女士，她刚做完一个小手术，而几个月前，她的丈夫刚刚去世了。像每天一样，我十分匆忙，心里想着，一会儿轮班要迟到了，晚上还要赶紧写完一篇学期论文。这就是我见到她时的状态。临走时，她忽然问我，是否可以再说几句话？我以为他要问一个神学上面的问题，
但他看着我的眼睛说 ,Bright, 你压力太大了。我只想知道你过得怎么样。我为如此匆忙的探访连连道歉。我解释说，在家里忙着照顾孩子，在学校忙得不可开交。我对他说，这个赛季对我来说确实硬核，如果能有更多的时间就好了。我好想赶紧度过这些难关啊。您这一生也经历了不少挫折，您现在还有什么愿望吗？他浑浊的眼睛突然泛出明亮的光彩，他抬头缓缓对我说 Bright, 我愿意付出任何代价，只要成为像你一样年轻的父母。我愿意付出任何代价，只要能再次听到我孩子们的小脚丫在屋子里跑来跑去的噼啪声，能再次为他们换尿布做配方奶粉，能再次带着我的孩子们上楼睡觉。我是多么渴望那些日子啊。说完这些话，我看到泪水沿着他的脸颊流淌了下来。那天离开后，我的想法变了。我迫不及待地想回家给孩子们换尿布。 Kim 以为我疯了，因为我期待孩子们在半夜哭闹把我给吵醒。有时只需要简单的转换一下视角，我们就可以从忍受生活变成享受生活。该如何等待明天呢？要知道，无论现在看起来多么黑暗，上帝都会带我们从昨天的希望启程，一起去明天实现那个希望。从耶西的树桩上会长出一根新芽，从它的根生出的新枝条将结满果实。阿门。